今天的大饭包配上一碗火鸡面、爆辣炒米粉，还有爆辣的粉耗子，怎么样？哎呀妈，吃完就得迷糊。开炫！先来一口火鸡面。哇，哎，好吃！哎呀妈，你吃东西都不嚼的，直接往下咽呢。哎妈，这个有点太多了。那干没有？你拿饮料怎么喝？这不大好吃，我看着就不太好吃。那个是我做的。你要实在不行，下次我给你做呢。行。还是饭包好吃，还是饭包好吃。这个才好吃，这个挺好吃的。给我一口。哎，没事。啥意思？我都说了，给我一口。哦。哎，给我一口。好。这不多。呢。
老公，你给我留一口，留一口。媳妇儿，你真不嫌弃我，天天捡我这狗剩。